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行家论股》，我是梁世祥。高产礼品工业2021财政年首季净利按年暴涨15倍，营收则按年飙涨约2.6倍。首季的表现已超越 MIDF 和市场的预期，达到全年预测的89.4%和41.1%，这要归功于平均售价和转幅都高于预期。尽管首套平均售价已按季涨约60%，但行家相信未来数季度还会继续攀高，因此公司仍有空间追赶当前市价。考量到首季业绩比预期好，MIDF 大幅上调了今年的净利预测超过2.3倍，但是维持2022和2023财政年的净利预测，因为疫情之后的首套需求和平均售价走势尚不明确。因此，行家维持买入评级，但目标价下调至5令吉83线。